说实话啊，兄弟们，现在我真的是已经有点不太想试理想的车了，真的已经有点试麻了。因为无论是 L9、L8， 还是今天我们带大家试驾的这台理想 L7， 你一打眼看上去看不出什么区别，对吧？我如果站在车头这个位置啊，我把这个车牌给你挡上，你能猜出来这是台理想 L7 吗？所以啊，这就是很典型的套娃嘛，对吧？但是呢，你看理想 L8 跟 L9， 它每个月的销量呢，现在都已经能够做到破万的成绩了。那么理想到底是凭什么啊，能够让这些看起来毫无任何特性的套娃产品做到这么好的成绩呢？今天我们就借着带大家试驾理想 L7 的机会，告诉你理想为什么能够卖得这么好。首先在外观方面呢，我觉得套娃这个词啊可能已经有点不太适用了。你看这个前脸我就不用多说了，对吧？这明显就是复刻，对吧？只不过呢，今天我们给大家拍的这台试驾车呢，它是一台 Pro 版本的车型，头顶上没有激光雷达了。然后呢，这台 L7 在车身侧面相比 L8 的话，在车长上是少了30毫米，和 L8 最明显的区别是地柱这里，它是从这里斜着切了一刀，不像 L8 或者 L9 啊是这样平直着下来的。这样呢，看起来会显得车尾更加的紧凑一些，也更灵动一些。当然了，也就没有 L8 或者 L9 那么有厚重感了。然后车尾呢，大家看这一条贯穿式的尾灯啊，就是有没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保时捷911同款的后尾灯，不过也没毛病啊，因为这台车它的设计师呢也是保时捷911的前设计师。然后打开它的后备箱，大五座 SUV 这样的后备箱的空间优势就显现出来了啊，你看。整个的进深高度啊，包括宽度都是非常充裕的，你拖家带口啊，带了很多行李啊，都可以直接一股脑的塞进去。然后后座椅还是支持电动放倒的，在放倒之后你是当床啊还是想拉冰箱啊都完全没有问题。这个呢也是相比 L8 这个六座车型它的优势所在。但是唯独有一个小小的遗憾啊，就是在你放倒后排座椅之后，它并不是一个完全纯平的面，它的座椅靠背那里呢还是会有一个微微的翘起的。来到车内呢，咱就重点啊关注一下这个第二排的表现。为什么不说前排呢？和 L8 一模一样，没什么可说的。但是呢，我们是从刚才的那台 Pro 版换到了这台 Max 版车型啊，唯一的区别就是这儿有一块这个后排的娱乐屏了。那整体的乘坐感受呢还是非常舒服的，空间是很充裕的，也不用去比量了，对吧？另外呢，它在后排的人体工程学方面设计也是很合理的，包括你看你的整个的坐姿，包括你的手放的位置，中间这里还有一个很宽大很厚实的中央扶手，真的是很舒服很惬意。而且它第二排座椅的靠背还是支持电动角度调节的，哎，这就是最躺的状态了。那作为一台大五座的 SUV 来说呢，这个坐姿和空间表现确实是有点没谁了。当然啊，这还不算完，你看它的后排的配置，除了空调啊、座椅加热、通风按摩这些，它还有一个电动的腿托。看啊，这就是调整好之后的一个状态了。这个姿势怎么样？我的身高是1米83，然后我的腿长呢，我之前量过啊，差不多是将近1米1。我坐在这儿，我的腿可以伸直，这个是不是有点夸张了？那理想官方介绍呢，这个座椅叫做皇后座椅。哎，这给专门给家里的女主人准备的，对吧？那你未来有女王副驾，我有皇后座椅，这事儿很合理，对吧？身份的变化对应的也很对。你看啊，皇后只有一个，还要在后排照顾太子，但是女王，女朋友这事吧，倒也可以换。可不敢胡说啊。而从这个命名座椅的小细节呢，相信大家也可以看得出来啊，理想很明显的是要更偏向于家庭多一些，而未来呢，它可能是更轻重于驾驶者。这台理想 L7 相比之前的 L8 和 L9 在后排还有一点提升啊，就是它这个手势控制终于不是那么鸡肋了。你看现在的你手稍微抬起来，可能一秒钟左右啊，它这个光标就已经出来了。然后呢，整个的响应的灵敏度呢也会比之前要更好一些。那之前在 L8、L9 上，我可能会更愿意用语音去控制它的这块多媒体娱乐屏，但是现在呢，这个手势确实也很方便，能用了。还有一点呢，就是很多人也说啊，这种吸顶的屏幕可能你要一直抬着头去看会比较累，但是呢，你就以这么样的一个姿势躺着，对吧，头刚好你的视线能和它对上，
这样看真的很舒服的。哎呀，爽是爽完了，但是我觉得这个座椅还有一点地方是可以再去优化一下的，因为你看它的老板键是设置在了副驾座椅的左侧嘛，但你看现在这个调节的速度就会比较慢。那后期呢，我可不可以通过 OTA 升级加入一个这样的一键放倒然后休息的模式呢？我觉得这个可以加上去了，要不然你的皇后就一直这么去摁着去调节的话，可能会不太高兴。那这台理想 L7 在开起来之后呢，它整体的驾驶质感和 L8 L9 都是没有什么太多的区别的啊，加速都是这种很柔和，转向也很轻柔，舒适性呢依然是它的主旋律。只不过它和 L8 L9 的区别在哪呢？首先它的车重啊会更轻一些，车身尺寸也会更小一些，所以呢开起来之后也会更灵活一些，带给你心理上的压力就不会有那么大了，家里的女主人相信也能够比较轻松的来驾驭这台车。虽然从命名上大家可能会以为啊这台 L7 它的定位会比 L8 要差一些，但是呢实际上啊无论是驾驶感受还是车内的配置都是完全不比 L8 差的。首先你看车内这种能看得见的配置呢，像是电吸门啊，然后三块屏幕啊，还有全车的座椅通风加热按摩，这些都是有的。那在你看不见的地方呢，在它的底盘、空气悬架、CDC 电磁避震也都是有的。那值得一提的呢是它的这套魔毯悬架的功能。理想官方表示呢，它的这套悬架可以通过和车上的这些摄像头雷达所联动，那对于路面环境的感知频率呢是可以达到每分钟60000次的，而悬架阻尼调节的频率呢也可以达到每分钟6000次。经过连续的这种减速带以及这种比较大的起伏的路段，这台理想 L7 它的悬架的处理呢会更加柔和一些，你坐在车里虽然也会感觉到晃，但是呢从你屁股下边传递进来的这种冲击感是不是太明显的。所以从静态部分来看呢，理想 L7 它的空间足够大，配置足够高，车内的质感也非常好，能够把车内的乘客照顾得非常的周到，尤其是后排的皇后座椅，对吧？你给家里的女主人伺候开心了，那全家自然就都开心了。而从动态部分来看呢，它无论是整个车身的动态响应，还是车内的驾驶感受以及乘坐感受，它都是围绕着家用舒适这样的一个方向去设计去做调教的。它的产品定位非常的清晰明确哈，我就是把家照顾好就可以了。这也是理想的车型之所以能够卖得这么好的原因，因为它对于自己的定位以及对于目标用户的需求拿捏得非常的死。就像之前我在试理想 L9 时说过的那句话啊，理想的车呢从本质上来讲它已经不算是一台车了，它就是一个由一个顶级产品经理在充分了解了用户需求之后哈、啊、去精心打磨的这么一款近乎于完美的家庭移动出行工具。另外值得一提的是呢，理想这次还为我们准备了一个越野场地的试驾体验环节。说实话啊，这也是我第一次去参加这种国产新势力品牌这样的一个活动中呢去体验越野的环节的。那在整个越野场地中呢，首先在交叉轴的部分，因为这台车它的轴距会比较长嘛，所以会有轻微托底的这样一个现象。但是呢它整个的轮间锁止啊包括限滑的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虽然通过啊没有姿态没有那么好，但是也能够完全应对。而在爬这种40度超级大陡坡啊，你从前面看就像是面对一堵墙一样，但是呢这台车依然是能够非常轻松非常稳健的就爬上去了。那你要知道那样的一个越野场地呢其实是专门为那些硬派越野车去准备的，而对于理想 L7 这样一个主打家用的城市 SUV 来说呢，它能通过那些测试项目就已经非常值得肯定的了。当然了，在这里我们也能够看得出来啊，理想现在也在很积极的去进一步拓展家庭出行的这样一个场景。就比如说你想带着老婆孩子去一些稍微野一点的地方去郊游去露营去体验一下大自然，那开着这台 L7 呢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最后呢再来和大家聊一下这台理想 L7 它驾驶辅助系统方面的表现。我们选取的路段依然是北京的八达岭高速啊，弯多隧道多车也多。我们去程的时候开的是一台 Pro 版本的车型，而回程呢开的是这台 Max 版车型。那这两个版本的车型呢首先在配置上是有差异的， Pro 版本用的是地平线征程5的芯片，而这台 Max 版呢用的是 Orin 的芯片加上头顶的激光雷达。但是呢在高速上这么来回体验下来之后，我发现两个版本的车型 NOA 功能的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啊。
其实说实话啊，并没有达到我们的预期。先来说好的地方吧，好的地方就是它无论是刹车加速还是自动变道超车，这些过程它的动作都是很轻柔的，这也非常符合这台车它的家庭定位。但是不好的地方在哪呢？有两点啊。第一个就是我不知道它这个方向盘上啊是不是还是采用传统的这种力矩式传感器，反正我在高速上使用这个功能，它提示我脱手的时候呢，我总是需要去转一下它才能退出，还是得晃一下。但是呢，这个力度哈、啊，你需要非常细腻的去把控。如果你晃动的轻的话，它没反应。但是如果你晃动的稍微大一点的话，它的车道保持功能又会立马退出。挡车道保持已暂停，请控制方向。如果这个时候你在分神或者是有一些突发情况的话，这还是有一点危险的。而第二点呢，就是在你开启车道保持功能之后，虽然说它不会在车道里左右画龙，也是比较稳定的，但是呢它会一直贴在车道线的右侧，它会一直往右靠。而如果这个时候你右侧的车道刚好有车贴的离你比较近的话，那这个时候你的心里就会比较有压力，你就会下意识的向左去掰一下方向盘，那这个时候呢它的车道保持功能又退出了。所以相比同级的那些竞品呢，这台理想 L7 目前的 NOA 领航辅助功能的表现呢，其实在对于人和车这种信任感之间的建立上还是会稍稍差一些。所以你说理想这些车型啊，看起来都是套娃，但是又为什么能够卖得这么好呢？我觉得很简单啊，原因就是两点。第一呢，就是理想对于自己目标用户的需求拿捏的是特别到位的。其次呢，就是理想对于自家产品在市场当中的定位找的是非常准确的。你看啊，像是现在的理想 L8， 包括之前的理想 ONE， 他们抢走的是谁的用户呢？哎，就是之前买汉兰达的那些用户。而这台理想 L7 呢，我们觉得它在上市之后将会和奔驰的 GLC、 宝马的 X3 以及奥迪的 Q5L 形成竞争关系，大五座对吧，价格呢也差不多相仿。那这就涉及到一个问题啊，如果说这台理想 L7 它的产品力和另外那三台车差不太多的话，或者是强出那么一丢丢，那这种情况呢大家肯定毫不考虑我选品牌对吧。但是呢经过我们今天实际的体验下来之后呢，发现这台理想 L7 它的产品力真的是相比另外三台车有一个全方位的优势的。那在这样的情况下你会怎么选呢？最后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理想的这几款车型啊，你会发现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他们身上都有这种一切从用户需求的角度出发来定义产品的理念。而这种理念呢也是这个品牌和其他传统品牌最大的差别，当然了也是它最大的制胜法宝。